周一晚，国防部发布中印第12轮军长级会谈联合新闻稿，建设性一词再次出现在新闻稿中。外界据此认为，这实际上否认了此前有舆论预测的所谓中印边界问题将在夏季升温的议题。印度媒体还提到，这次会谈是在美国国务卿布林肯结束印度访问行程之后的第3天进行。国防部官网周一晚间的新闻稿透露，中印两军在莫尔多舒楚勒会晤点印方一侧举行第12轮军长级会谈。此前7月14号，中印两国外交部长在杜尚别举行会见。6月25号，双方召开中印边界事务协调与磋商工作机制第22次会议。联合新闻稿还提到，双方继续就推动中印边界西段实控线地区一线部队脱离接触、坦诚、深入地交换意见。双方同意此轮会谈具有建设性，进一步增进了相互理解。双方同意根据双边协议协定，保持谈判对话势头，尽快解决剩余问题。新闻稿最后表示，在谈判对话解决问题期间，双方同意继续做出有效努力，确保中印边界西段实控线地区局势稳定，共同维护和平与安宁。中印这个边界这个涉边事件，就是去年6月份的加勒万河谷事件以后，到现在为止已经1年多了，是吧？应该说呢，就是双方的立场在激进，然后呢，应该是气氛应该是好的，然后呢，虽然没有取得突破性的进展，但是呢，看出来就是说共识在增加。那么我觉得呢，这个应该是值得高兴的，因为紧张的局势进一步缓解，直到最终解决这个问题，奠定了一个非常好的基础。深圳卫视注意到，此次的联合新闻稿并未标明会谈的时间。据印度媒体报道，会谈的时间是在7月31号，用时9小时，是迄今为止时间最短的一次军长级会谈。分析指出，联合新闻稿在会谈后2天才发布，显示会后双方进行了各方面的协调。至于会谈地址，此前也有印度媒体报道称，会谈在中方一侧举行，但中印这次发布的联合新闻稿证实，会谈的地点是在印方一侧。国防部官网显示，上一轮也就是第11轮军长级会谈于4月9号举行，地点同样在莫尔多舒楚勒会晤点印方一侧，而更早的第9轮和第10轮在中方一侧举行。观察指出，这符合对等原则，外界无需对会谈地点进行过度解读。而2轮会谈间隔超过3个月，是因为期间印度爆发了一波疫情。印度媒体曾透露，疫情期间，印方的基层主官和地方官员通过热线与中方保持联系。外界还注意到，与上一轮军长级会谈最大的不同是，本轮会谈后发布了联合新闻稿，字数也是最多的一次，为232字，其中建设性一词再次出现在联合新闻稿中。上一次出现这个词是1月24号的第9轮军长级会谈。观察指出，建设性一词是在回应近期一些媒体渲染中印边境军事动态的消息，破除有媒体称中印边界或在夏季升温的传言，向外界释放出中印分歧减小的积极信号，显示双方都有意以书面形式固化会谈成果。印度媒体此前也援引印度军方消息人士的话说，印方认为本轮军长级会谈取得积极进展。观察也指出，自今年2月中印双方在班公湖地区脱离接触后，边界局势整体稳定可控。总体来说，印度官方在2轮军长会谈之间表现较为低调。期间最大的新闻由美国彭博社爆料。6月27号，彭博社称，印度向中印边境地区增派至少5万名士兵，让驻守当地的兵力达到20万，比去年增加了40%以上。报道中还使用了印军历史性转变、进攻性防御等耸动性的词语，但印军方其后澄清称，所谓的增派实际上是例行的轮换。此前由于疫情，大量部署在边境地区的士兵取消了休假，轮换也被叫停，因此在6月，印军集中进行轮换。深圳卫视注意到，中国外交部6月也证实，中方在中印边界西段进行了正常的军事部署，旨在防范应对有关国家对中国领土的蚕食和威胁。中方一贯主张通过谈判和平解决边界问题，不赞成把边界问题和双边关系挂钩。中国国际问题研究院副院长荣英对深圳卫视表示，中印关系非常重要，但边界问题一时难以解决，中方态度显然经过深思熟虑。特别是这次加勒万河谷事件爆发以来，印度利用国际舆论
也利用他自己跟其他国家，特别是跟美国的关系来把自己打扮成这么一个形象。那么中方的态度和立场非常的明确这次边界问题错不在中方这是非曲折是非常清楚的印度实际上也知道中方的立场，所以我觉得这次这一轮去年的1年多来的谈判，逐步在解决这些问题不要把这个边界问题在中印双边关系当中突出来。事实上，美国一直将印度视为印太战略的堡垒。上周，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对印度实施不到24小时的闪电访问，有印度媒体还特别将布林肯访印的时间与中印第12轮军长级会谈挂上钩。布林肯在新德里期间不仅宣布支持印度的新冠疫苗计划，还当面吹捧称，世界上没有多少关系比美印关系更重要。美联社认为，华盛顿已经毫不掩饰美国希望获得印度协助来围堵中国的愿望。印度外长苏杰生则透露和美方讨论了4国机制等问题。值得注意的是，美国国会要求布林肯在新德里对莫迪政府的人权记录提出质疑，但法新社报道称，印度政府否认了美方的指控。美国智库机构威尔逊中心亚洲项目成员库格尔曼认为，人权问题不是美印关系的障碍，因为自特朗普政府解除美方对莫迪长达12年的制裁开始，美印关系的关注点就转向了中国的崛起。印度的那个媒体舆论包括战略界特别是去年加勒万河谷事件以后，也炒作甚至推波助澜吧要利用美国来制衡中国甚至有的公开的提出来就应该加入美国的那个同盟。那么这些呢，实际上呢不符合印度的利益。从印度的政府的现行的政策来说呢，我看有些调整和变化，在那个印太战略美国在很多4国对话机制方面跟美国走得很近，还是从自己的战略利益出发，搞战略投机搞那个想通过从中美那个战略博弈当中获取捞到什么好处。应东盟轮值主席国文莱外交主管部长艾瑞万邀请，国委员兼外长王毅于周2至周5以视频形式出席东亚合作系列外长会，包括中国东盟10+1外长会、东盟与中日韩10+3外长会、东亚峰会外长会和东盟地区论坛外长会。就南海问题，王毅强调要警惕个别域外国家公然介入本地区领土和海洋争议，挑拨中国与东盟国家之间的关系。南海不能成为大国的博弈场。周2，国委员兼外长王毅在出席中国东盟10+1外长会时表示，中国东盟贸易投资合作可圈可点，我们克服疫情影响，保持货物往来的绿色通道，同多个国家建立便利人员往来快捷通道，维护地区产业链安全稳定畅通。双方自贸协定升级，议定书政策红利持续释放。同时，王毅还在会上强调，中方将东盟作为抗疫合作首要伙伴，迄今已向东盟10国提供了1.9亿多剂新冠疫苗，并援助大批急需的抗疫物资。双方已启动中国东盟公共卫生合作倡议，不断完善中国东盟疫苗知友平台，促进疫苗政策沟通和信息分享。就中国在东亚合作中呢，正在日益发挥一种中流砥柱的作用。因为中国与东盟的合作呢，是这个地区合作的一个核心。中国与东盟呢，以及其他的相关的 RCEP 的成员呢，对于如何来推进在经贸合作、在地区经济合作上呢，进一步推进这方面的合作呢，各方面的这个期待和利益呢，都是不一样的。但是我觉得让中国与东盟呢，在这方面的共识呢，应当说呢，还是比较强烈的。而且呢，随着这个疫情的逐渐的缓解呢，应当说中国与东盟未来的在地区经贸合作上呢，可以更上一层楼。除了经贸和抗疫合作方面，王毅还就中国与东盟共同维护地区和平稳定与发展繁荣表示，中方将继续履行南海各方行为宣言的承诺，坚持由直接当事国通过磋商谈判和平解决争议，不采取激化矛盾、扩大分歧的单方面行动，同时深化海洋领域务实合作，早日达成准则，是中国与东盟国家的共识。我们排除疫情障碍，在重庆举行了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高官会，同意恢
恢复南海行为准则案文磋商。此后又密集举行特别视频会和联合工作组会，体现出全面落实宣言、加快准则磋商、维护南海和平稳定的坚定意愿。这次会议宣布准则2读正积极以线上方式推进，并就前言部分达成初步一致，再次表明只要我们坚持推进磋商的共同政治意愿，不管是肆虐的疫情还是外来的干扰，没有任何困难能够阻挡我们。王毅指出，中方在南海的主权权益符合包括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在内的国际法，中方从未提出新的声索，但必将坚持迄今一以贯之的立场。在中国东盟共同努力下，南海形势保持着总体稳定，航行和飞越自由得到依法保护。同时，我们也要警惕的是，个别域外国家公然介入本地区领土和海洋争议，在中国和东盟国家之间大搞挑拨离间，派出大量先进舰机四处挑衅，已成为南海和平稳定最大的搅局者。南海不是也不应成为大国博弈的决斗场，我们不能听任他们破坏本地区和平稳定的良好局面。这个美国及其同盟体系吧，在南海这个军舰的行动，军事行动比较多，所以首先我觉得应该加强这个危机管控。同时呢，我觉得实际上如果它进入到我们西沙、南沙一些岛礁的这个领海这个区域之内，我觉得要画出这个红线，甚至要采取一些适当的军事行动进行反制。我觉得实际上这个是维护我们国家主权比较重要的一点。第二点呢，就是我们常常说的这个双轨思路。双轨思路呢，一方面呢，我觉得就是和这个南海相关争议国，像越南、菲律宾这些国家，还是要通过这个对话和磋商，通过这种和平的方式来把这个争议呢控制住。上周三，在北京举行的中国东盟建立对话关系30周年纪念研讨会上，王毅以视频方式出席开幕式时，就总结了中国和东盟30年合作成果和经验。针对南海问题，王毅表示，要坚持胸怀大局，维护和平稳定。中方愿同南海当事方加强对话协商，妥善管控分歧，排除外部干扰，开展海上务实合作，维护南海和平稳定和长治久安。要继续全面有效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加快推进南海行为准则磋商，尽早达成实质有效、符合包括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在内国际法的准则。而据粤通社报道称，在周一举行的东盟外长会开幕会议上，东盟各国外长深入讨论了有关南海、朝鲜半岛、中东等共同关心的地区和国际问题。针对南海局势的复杂演变，各国外长再次强调了维护南海的和平、安全、稳定、航行和飞越自由与安全的重要性，强调关于在包括1982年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在内的国际法的基础上，通过和平方式解决争端问题的一贯立场，呼吁有关各方保持克制、非军事化，不使用武力或以武力相威胁。会议再次强调充分和有效实施南海各方行为宣言的重要性，欢迎东盟与中国有关南海行为准则的谈判进程。出席本次系列外长会的还包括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将连续参加5场与东盟有关的部长级视频会议。近来，美国高官在亚太区域动作非常频繁。继防长奥斯汀、常务副国务卿舍曼后，副总统哈里斯也将于本月访问新加坡和越南。路透社刊文指出，美方一连串行程显示出华盛顿已在东南亚展开布局。周二起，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连续参加5场与东盟有关的部长级视频会议。这些会议分别是美国东盟部长会议、东亚峰会部长会议、东盟地区论坛部长会议、湄公河美国伙伴关系部长会议和湄公河之友部长会议。During this week's meetings, Secretary Blinken will underscore that commitment and reiterate U.S. positions on pressing regional issues, including calling on the Burmese junta to immediately end the violence and restore Burma to the path of democracy, supporting freedom of the seas in the South China Sea, improving resilience and transparency through the Mekong-U.S. partnership. 事实上，在过去数年，尤其是特朗普执政时期，美国高层官员参加东盟会议并不积极，有时只派出级别较低的官员参加。路透社分析称，拜登政府成立之初被认为很少关注东南亚，但最近美国高官的频繁访问凸显出对这一地区的重视。
刚刚过去的7月，美国高官兵分3路展开密集亚洲行，布林肯访问印度，防长奥斯汀访问新加坡、菲律宾、越南，而常务副国务卿舍曼则在访问中国前去了日本、韩国和蒙古国。更早之前，舍曼还分别前往印度尼西亚、柬埔寨和泰国。紧接着，美国副总统哈里斯预计将于本月中旬访问越南和新加坡，这将是越战结束后美国副总统首次到访越南。白宫声明称，哈里斯此访的目标就是加强与美国2个重要的印太地区伙伴关系，并扩大经济合作，主要议题包括双边合作、区域安全、新冠疫情和气候变化等。然而，许多分析人士曾质疑称，拜登政府上台半年多来，并未将东南亚地区事务放在优先事项上。在拜登政府将中国定调为主要的外交挑战后，美方才改变了不关注东南亚地区的趋向。那么，从美国的角度来讲，它实际上是从这个中美战略竞争的角度，他希望去拉拢东南亚，甚至希望东南亚国家去制衡中国。那么，他同时希望呢，就是说，在这个中美脱钩啊这个方面，东南亚是更紧密的跟美国的这个产业链去相结合。所以我感觉就是美国它归根结底，它对东南亚其实它并不是真正重视东南亚，它是从这个反华的角度来讲，认为这个东南亚在反华的这个布局里面有很重要的作用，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它比较重视这个东南亚。近来，东南亚疫情已引起多方关注，美方也有意将疫情作为对东南亚国家外交的突破口。据《纽约时报》报道，奥斯汀上周2在新加坡发表演讲时表示，美国在过去2个月里向东南亚捐赠了大约4000万剂新冠疫苗。上周日，美国捐赠的300万剂莫德纳新冠疫苗运抵越南，另外，美国也向菲律宾运送了至少300万剂新冠疫苗。值得注意的是，就在疫苗抵达菲律宾之际，非总统杜特尔特上周5宣布恢复非美访问部队协议。杜特尔特早前曾多次表示希望终止该协议。据菲律宾《每日问询者报》报道，非总统府当日表示，美国的新冠疫苗捐赠可能是杜特尔特决定保留协议的原因之一。就是说，实际上杜特尔特本来也没有真正要废除这个非美访问部队协议，他实际上是把它作为一个应对美国压力的一张牌。那么正好在目前呢，就是说这个拜登呢，就是说对盟国的态度发生变化。因为在菲律宾国内也有这个比较强的一种亲美势力，包括这个在军方这种势力是很强的。我觉得应该是杜特尔特的一种政治策略吧，并不意味着这个杜特尔特的这种政策方向有根本性的变化。另据《纽约时报》报道，华盛顿方面无端指责中国一直在通过访问、贷款以及最近的提供新冠疫苗等方式培养与东南亚的关系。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在之前的例行记者会时指出，疫苗是战胜疫情的武器，不是谋取政治私利的工具，更不是攻击抹黑他国的借口。在抗疫之外，防务与经贸也是美国此轮布局东南亚的重点事宜。在奥斯汀上周2与新加坡总理李显龙会晤时，双方重申了2国牢固的双边及防务关系。奥斯汀上周4访问越南期间，美越双方则同意加强海上执法能力，并在新冠援助、自然灾害救援等非传统安全事务上展开合作。此外，上周4，越南总理范明正与奥斯汀会晤时强调，越美经贸合作发展余地仍较大，建议双方未来时间继续保持密切配合。此前，拜登上台后，美方已将越南从货币操纵国名单中移除，而经贸合作和应对气候危机的议程也将是哈里斯访问越南和新加坡的主要议题。尽管菲律宾、新加坡、越南、印尼等东南亚国家与美国在防务上有许多合作，但东南亚国家均与中国保持密切的经贸往来，也不希望选边站。2020年，东盟已成为中国的第1大贸易伙伴，贸易额达4.74万亿元人民币。一些东南亚国家积极参与了一带一路倡议，并从中获益。有分析指出，虽然美国多重并举，想通过拉拢东南亚国家对冲中国影响力，主要手段包括疫苗外交、炒作南海问题、构建扩充版的4国机制等，不过无意达到目的。在疫苗方面，美国提供疫苗缓慢，数量有限，与中国东盟的抗疫合作无法等量齐观。在南海问题上，中国与东盟国家全面有效落实南海各方行为宣言，积极推进南海行为准则磋商，取得重要进展。而美国不但通过军
军舰战机制造紧张局势，更妄图插足南海行为准则，干扰其在3年期限内完成。这一破坏地区和平稳定的做法受到域内国家坚决反对。在四国机制方面，日本读卖新闻称，东南亚国家不愿在中美之间选边站队，不希望四国机制成为对抗中国的方案。好，相关马上来连线特约评论员陈斌。陈先生你好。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连续5天与东南亚举行视频会议，那您怎么看这一安排呢？主持人好。最近呢，大家都明显的感到美国呢在密集的派高官访问中国周边国家，有人呢称作是群访。从副国务卿舍曼访问日本、韩国、蒙古国，到国务卿布林肯访问印度，那么再到国防部长奥斯汀访问东南亚3国，布林肯呢还将连续5天与东南亚举行视频对话，意味着呢，美国在搞定欧洲以后，正向中国的邻国席卷而来，不远万里到中国家门口挑拨离间，打造恶化包围圈，撕裂东南亚的团结与合作，把所谓的印太战略从谋划阶段推展到实施阶段，要与中国呢打巷战，进行肉搏。美国防长在菲律宾呢几乎搞定了军事合作关系，那么在越南呢打通了帮助提升其海上安全的关节。布林肯的5场视频会议还将进一步的介入东南亚事务，在疫情防控上拉拢，在经济复苏上占便宜，在地缘政治上打入美国旗子，让东南亚国家呢选边站。一些很具体的事，比如说湄公河开发，美国呢都要掺和。可见呢，美国的群访是有备而来，对中国的安全和地缘战略都会带来不小的影响。那么另外一种观点呢，也认为美国呢是在赶场。这今年上半年呢，中国与东南亚的关系非常的热络。中国外长年初呢访问了缅甸、印尼、文莱、菲律宾以后，这东盟4国外长呢在3月底、4月初的时候是联袂访华。中国和东盟呢还在重庆召开了特别的外长会。几天前呢，王毅还参加了这个中国东盟建立对话关系30周年的研讨会。而美国呢，在上半年对东南亚外交呢几乎是空白，所以呢，用群访的方式来弥补，向世界宣告美国回来了，美国回到东南亚了。这呢就意味着中美呢在东南亚的掰腕将更趋激烈。美国的群访呢，同样也把东南亚的国家推向风雨飘摇的不稳定状态。您说美国群访东南亚是中美掰腕，是巷战肉搏，那这怎么理解呢？从特朗普到拜登，美国政府遏制中国的主要策略就是印太战略，也就是呢要围堵中国，不让中国的影响力超越印太地区。因此呢，东南亚和南亚国家被美国呢视为是遏制中国最关键的地带，也是下一个这个世界的制造业中心了。美国呢要努力的争夺这个供应链，从而呢来减少对中国制造的依赖。但是呢，中国和东南亚的关系呢也在递进。2020年3月，东南亚超越欧盟，成为中国的第1大贸易伙伴。11月呢，中国和东盟10国，这个日本、韩国、澳大利亚、新西兰一共15个国家呢，签署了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关系协定，那形成了世界上最大的这个自贸区。这些呢都被美国政府看作是失去地盘，要加强在东南亚的影响力。于是呢，也便出现了中美在东南亚激烈掰腕的现象。我们说巷战肉搏当然是比喻，是从美国的出招而言的。换句话说呢，就是中国出了什么招，美国也出什么招，以此呢来抗衡中国。你看呢，这个中国呀对东南亚的疫情防控出了大力，向东南亚输送了大量的疫苗。美国现在统计的疫苗够多了，也别拿着疫苗呢来对抗中国。还曾经造谣说呢，这个中国的疫苗啊无助于对付德尔塔变异毒株。你再看中国和东南亚的经贸联系很多。2019年的6月份，中国呢超越美国，成为东盟的第2大贸易伙伴。半年以后呢，又超越欧盟，成为第1大贸易伙伴。于是呢，美国以推动这个东南亚经济复苏为名，通过对华征收高额的关税来介入东南亚的生产和制造基地，与中国呢在经贸上这个对垒。还有呢，就是
中国与东盟10国和其他国家签署了自贸区协议，这个美国呢就来一个印太战略，试图呢把东南亚给圈入美日英澳灵性包围圈，既可以制衡中国，也可以壮大自己的势力范围。那么就是在湄公河上呢，中国帮助老挝等国家呀开发水利资源，美国呢就开始污蔑抹黑，然后呢拉起自己的湄公河直邮，也要开发这个湄公河，还把安全议题呢给加入进去。这些都说明中美呢在东南亚事务上进入了巷战肉搏阶段。好，谢谢陈斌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近期台媒曝光，台当局审计部门在一份决算审核报告中公开证实，美方今年赴台支援爱国者导弹射训。这是第一份台当局文件写明美方在台支援爱国者导弹射训。今年以来，美台军事互动频频，导致两岸关系日趋紧张。透露美军以培训之名赴台，究竟是意外曝光还是有意为之？来看详细分析。据了解，决算报告主要是指在2019至2022年度台空军预算使用违反台军采购作业规定，要求军方严着妥处，无意间证实这项防务部门不能说的秘密。该报告称，台空军2019年7月签缝核定，将2013至2018年度爱国者系统后勤勤务案余款1415万余美元转支应为2019年至2022年度美方专案计划办公室人员赴台支援年度社训任务等项目。这份决算报告主要是指在2019至2022年度台空军预算使用有违台军采购作业规定，要求军方严着妥处。他的这个审计部啊，每年就要依照行政部门所提的这种所有的决算使用的情况呢，要出一份审计部的审计报告。那这个审计报告里面，有时候就会有很多这种小事情或者小东西呢，会从这里面呢来跟大家透露些许的这个端倪。所以严格来讲，它不算是政府部门的这个主动泄密。台湾自2007年起开始斥巨资引进爱国者反导系统及导弹，已累计花费了63.8亿美元。今年3月31号，台湾防务部门证实，台军已完成爱国者3导弹的增购计划，将购买一批爱国者3 MS1 增程型导弹，预计在2025年、2026年分批完成交付、运送及部署作业。紧接着，今年4月，台媒就爆出美军前往培训台军。当时，台湾新竹湖口陆军部队训练北区联合测考中心的一名士兵在脸书抱怨伙房业务增加，造成台军官兵连午休时间也没有。该士兵还质问：明明付一样的钱，为什么美方可以喝瓶装牛奶，我们就要可怜的喝水兑奶粉？可以解释下吗？当地官兵向台媒证实，在台湾疫情尚未加剧之前，确有大批美国安全部队援助旅的官兵进驻基地训练，以顾问身份观察台陆军联合兵种营下基地测考情况，并给出指导建议。该官兵声称，这是美军首次实地参与联兵营的运作。据了解，赴台的是美军安全部队援助旅，成立于2018年5月，目前共有6支，每个旅约有800名军人，由1名准将统帅。深圳卫视直新闻注意到，随着美军退出阿富汗，拜登政府开始强调所谓印太战略，美国安全部队援助旅的焦点逐渐转向印太地区。去年就曾在泰国抚训该国陆军部队。而据第5安全部队援助旅的脸书披露，该旅3月起开始配属到印太司令部，4月和5月起陆续前往印尼和菲律宾等国，协助这些国家的陆军学习作战新策略。台湾时事评论员施孝伟对深圳卫视表示，从时间线来看，美军4月赴台培训的内容有可能与爱国者3导弹的增购计划有关。台湾也跟美国买了最新的那个爱3的 MS1 型弹，那这个爱3的 MS1 啊3型弹会跟过去的爱国者3型呢，可能在那个规格或者说训练上来说会有一些小小的出入，他美方呢就会安排他的这个人员呢到台湾来。值得注意的是，台军的导弹试射活动十分频繁，但是能够使用何种武器，在哪里试射，还需要听命于美国。美国防务邮报日前报道称，台军的爱国者3型导弹将在今年底至明年初，在美国境内的白沙实验场进行实弹试射验证。
台湾上次派部队赴美实弹射击爱国者3导弹是2016年的事情，当时也是台军在接收爱国者3反导系统后首次进行的实弹试射。美方规定，技术含量较低的爱国者2导弹可在台湾试射，台军每2年进行一次实弹试射，但是爱国者3导弹则只能在美国进行试射。美方认为，一旦在台湾进行爱国者3的实弹测试，可能会让大陆轻易取得相关参数，进而影响到美国在日本、韩国等地的导弹防御网安全，这就是所谓的安全原因。此前，台军已经多次要求在台湾进行爱国者3导弹的实弹射击。台军称，虽然美方表示可以提供爱国者3导弹在美国实弹射击的各项数据给台湾参考，让台军导弹部队进行模拟训练，但台湾与美国靶场的环境指标不一样，美方数据毕竟不如在台湾实弹射击所取得的经验及第一手数据来得精准，但美国始终不为所动。所以美国也不希望，比如说在台湾因为你在台湾进行试射的话，那往往可能在周边很大一个范围都能够抓到这个爱3相关的这个雷达运作的模式或者说它这个电波的这个形状等等，都有可能会被侦知到。所以美方并不愿意冒这个险，所以美方也要求台湾在做爱3测试的时候呢，或者说爱3的这个实弹试射，一定要在美国进行。外界注意到，近期台美在军事领域的勾连呈现加剧态势。对于美台之间的各种小动作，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7月15号表示，我们坚决反对台美之间任何形式的军事勾连，坚决维护主权安全。我们敦促美方在台湾问题上恪守中美3个联合公报规定，停止任何挑衅。民进党当局勾结外部势力谋独拒统，是把台湾老百姓引向灾难，其图谋必遭失败。好，新闻马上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健。吴先生你好。台官方文件意外曝光，美方赴台协助导弹试射，那吴先生您对此怎么看？这让我想到美国军媒《星条旗报》不久前的一则新闻，那就是在本月底，美陆军也要在夏威夷搞反导，主角恰恰还是爱3，而且美学者特意强调，美军公开使用爱3，就是为台湾这样的伊岛链伙伴提供信心。如今台湾也跟风出现了美台爱3合作的新闻，无疑就让人疑窦丛生了。对于这番新闻巧合，我主要跟大家分享2个视角：一，爱3究竟对台湾意味着什么；2，美国协助究竟给台湾带来什么底气。首先，台湾有没有爱3呢？当然有。爱3是全球实战最多的反导系统，台湾是04年陈水扁2次上台后提出了要买6个连的爱3，但因岛内的蓝绿对抗，拖到07年才批准。目前的配置是2个连在台北近郊，1个在台东，3个在台南。从军事角度看，台湾库存的爱3总数才440枚，单价呢400万美金。按照岛内的评估，价格远超大陆哪怕高配的东风近程导弹。至于解放军普及的远火，那更是不等价交换了。考虑到反导标准流程是2枚爱3拦截1枚导弹，成本消耗显然是利于攻方。尤其台湾自己都说，解放军有碾压级的导弹数量，台湾仅靠400枚爱3，无疑是滑稽的对抗。可是呢，台湾为什么要买呢？因为按照台军的战场模型，由于战区有限，考虑到解放军展开的空间限制，加上要兼顾多轮火力打击，第一击往往只能打掉1/10的导弹库存，台湾所经受的第一波的导弹攻击可能也就200枚，大致就是爱3能够拦的总数了。而经过第一轮打击后，台军该机动的也就机动了，当官的呢，该跑也就跑完了。至于大陆再打来的导弹，就不是台湾高层所要关切的。正所谓，在我身后，哪管洪水滔天。正是看透了台当局对美军购的实质是以武谋独，所以台湾民众长年以来就坚决反对凯子军购，反对在自家周围部署爱3。也因为如此，当美台媒体交地吹嘘爱3护台挺台时，才会有台湾的网友出来应对，美国是让台湾变战场。
我们还注意到美国军事资产越来越多地染指台湾。从之前曝光的所谓美国顾问旅训练台军，到6月6号美参议员坐美军飞机到台北松山，那您对这些小伎俩如何观察呢？情况很清楚，作为执行华盛顿政策的工具，美国军方在对华政策上也充满了两面性。一方面，为了美国的核心利益和地区稳定，它必须保持同解放军的沟通交流；另一面呢，为了体现美国霸权，为行政当局打够台湾牌，他又必须在台湾制造一些小动作，从航行自由到染指台海，但他们又是娴熟的政治平衡手。请仔细看，曝光的在台美国顾问旅学名是18年成立的安全合作旅，但赴台的规模显然不是大规模成建制的800多人，很可能只是一个高级顾问小组，按编制应该是24到48人左右，正好组成2到4个小队，主要是帮助建立所谓伙伴安全能力，从事组织、培训、装备、重建等6大任务。说白了，他们是杜绝台湾滋生请美军来打的思想，要求台军自己做。同时呢，合作旅往往还有一项隐形任务，那就是一旦有事，优先保证在台美机构人员乃至机密文件的转移。至于送美参议员到台湾的 C-17飞机，则更显美军的毒辣之处，那就是利用他们在韩国的治外法权，刻意从驻韩美军基地出发前往台湾，凸显驻韩美军的战略灵活性，逼韩国选边站队。但我更要强调的是，不管美军或明或暗的协助台湾，有一点可以肯定，他们只不过是利用台湾来迟滞大陆的发展罢了。他们早已认清两岸分裂分治的局面不可能永久化，甚至连长期化都不可能。客观大势不可为，美国也知道如何顺应大势，包括在台湾问题上持理智立场。从长远看，中美会建立相对稳定的新关系框架。基本的特征呢，就像安克雷奇对话里面所反映的，要尊重对方的核心利益，不打仗，不脱钩，不逼世界选边。其中哪一条都对主张谋独的台当局不利。我相信这一点，老祖宗留下的土地，我们肯定一寸也不会丢。大洋彼岸的朋友，也请你们现实而诚恳地接受这一点。好，谢谢吴健先生在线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8.1建军节前夕，第73集团军在闽南某海域开展了多项围绕渡海登陆、抢滩登陆作战的军事训练。在抢滩登陆过程中，针对礁石阻碍等情况，某特战旅开展了组建以来的首次海上跳伞训练。央视军事还特别指出，这种海上跳伞的技战术主要应用于抢滩登陆作战。现在多少有点紧张，但是我还是能跳。为了这次伞降，你们都做了哪些准备工作？我们前期在陆地上练了1个月，我们练得很扎实，所以这次跳起来就非常有信心。跳特战队员按照战斗编组，12名伞员依次跳出机舱，空中2路拉开，有序向海上浮标方向操纵降落伞。参加此次海上跳伞的特战队员，每一名都有超过10次的陆地跳伞经验。与陆地相比，海上的天文气象、海中暗流、浪高、浪涌等都会成为影响因素。特战队员必须对降落伞的操纵更加精准。训练中，特战队员从后尾门跳出，视野比以往的侧门开阔1倍以上，对特战队员们的心理素质提出了更高的要求。伞员离机动作一定要果断，在快入水的时候，对伞员的飞伞时机以及飞伞动作要领把控的节奏要更加明显。由于抢滩登陆可能会遇到礁石阻碍，舟艇无法靠近，这时就要以伞降方式靠近海岸，再求渡前进。海上跳伞作为抢滩登陆作战的主要渗透形式之一，具有隐蔽性强、出其不意等特点，能提升部队全域作战、立体攻防、海上渗透能力。我们坚持以战领训，强化军事斗争一线练兵，通过协同训练、专攻精练，推进战训深度耦合，不断提升作战能力，确保随时能战，战之必胜。
第73集团军某特战旅素有东海飞龙之称，前身是中国大陆最早的7个特种大队之一，原南京军区飞龙特种部队。一般来讲呢，在大规模的两栖作战中呢，在海上跳伞的方式抢滩登陆，实际上是一个小群体，往往它执行是特种渗透作战。往往出现在大规模两栖作战之前。那么，如果在新闻中我们看到的特战旅在进行这种海上跳伞，并且是为两栖突击作战的行动在服务，那么它说明人民解放军在两栖作战的总体能力建设方面正在快速的加强。意味着我们在常规化的两栖突击，包括特种的渗透型的这种两栖海上的伞降作战，这些能力都在全方位的加强。与此同时，第73集团军某两栖重型合成旅组织所属装甲分队也在闽南某海域进行了渡海登陆演习，围绕指挥通信、火力打击、抢滩登陆等实战科目展开实弹射击考核，全面锤炼两栖装甲部队复杂海况下的作战能力。接到指挥所入海指令后，数十辆装甲战车按作战编组驶入大海。为了检验装甲分队海上行进过程中的指挥通信能力，考核组临机下达战术指令，编组指挥员通过车载指挥系统与各车长之间建立快速通联，指挥各单车在海上行进间进行战斗队形变换。到达预定射击海域，车长利用骤视镜对岸滩目标进行搜索，炮手根据指示自主选择弹种，利用驾驶员制造的车辆短停瞬间果断击发，率先对固定目标完成首轮打击。海上射击不同于陆上，容易受到车辆高速航行和不同海况的影响，这对我们单车组的协同和射手的操作水平、心理素质提出了更高的要求。接到射击指令，各车组协同配合，快速锁定射击目标。炮声呼啸，打击目标被精准摧毁。在成功摧毁打击目标后，两栖突击车、步战车交替掩护，迅速将火力打击队形变换成抢滩冲击队形，由岸滩一线发起抢滩冲击。全面从难从严，全面锤炼和夯实一不罢苦、二不罢死的战斗精神，一定招之即来，来之能战，战之必胜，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值得一提的是，对于解放军的正常军事演练，岛内媒体又借机渲染所谓大陆军事威胁。有岛内亲绿媒体评论称，央视报道特意强调抢滩登陆，对台恫吓意味十足。这样的能力展现呢，实际上已经让我们看到人民解放军在保障国家的这种统一的这种目标的能力建设上，已经是走得非常的快，应该说能力已经得到了长足的提升。